一身大红袍的官家居然在哄怀中被吓哭的一右公主，对下方场景似乎根本没有在意。赵元镇拱手相对，官家，公主上年幼，不好多见风的，何况如此惊吓？赵九不以为意道：“无妨，小时候多吓几次，能活得长。”赵相公怎么看今日事？赵鼎回头看了眼楼上惊愕失语的杨石、胡安国等人，又瞥了眼楼下，小心相对。臣以为吕公相学问深厚，筹备得当，计算清楚，经此一名。 玄学亦可从学问上与民间那里震惊世人，但接下来官家在政治上如何安排才是关键。赵九将渐渐只提的女儿塞给身侧吴贵妃，然后一时审笑。朕安排，都审和中枢没有安排吗？赵鼎沉默了一下，认真相对。臣这些日子一直想让都省安排，但官家不做安排，臣不知道官家到底想如何安排，却也不好安排。这话绕口，赵九瞥了眼一旁早早跟过来的张俊、刘吉，一时失笑。不过。 这绕口的话，赵相公是不是早就想跟朕说了？赵鼎欲言又止，赵九微微一叹，继而点点头，还是朕太拖沓了，也罢。既然你们都想让朕做什么安排，今日就安排妥当。赵卿，臣在。从明日起，每日正午都在这宣德楼前的御阶上安排这么一次马拉半球，要安排一整月，备用的半球旅本中应该都准备好了，都省那边配合一下。臣省的，吕相公根据气压原理，学以致用，做了一个压水井，很好用，你要准备一下。 试着安排推广一下。是，至于其余安排，也不用备宴了，就去后宫鱼塘那里喝杯茶吧。朕当场给你们说清楚。几位相公，几位先生，六部九卿家御史台一起去。赵鼎即刻拱手，张俊以下，众人也纷纷拱手。而几位大儒刚刚反应过来，准备拱手。赵官家却已经转身下楼去了。就这样，两刻钟后，除两位贵妃与几位小公主避开此处外。 之前宣德楼上诸多重臣却是尽数来到昔日后宫旧院所在。说实话，有些第一次来的大儒见到皇家后院场景，不免失色。而相隔数年在归此处的龟山先生杨石更是捻须不语。原来，昔日满目盛景的皇家后院，十几亩地的范围内，如今却是方方正正分布着八个鱼塘、八处桑丘。鱼塘是新撒的鱼苗，而鱼塘间隙泥土堆起的土垄上，则是新近移植的桑树。眼下只有一群小鸡子稍见规模。 却是被这边动静惊吓到了远处，而足足承包了八个鱼塘的赵九赵官家便直接在鱼塘一侧草地上铺蒲团设计案，请今日客人喝茶。众人坐定，未及言语，龟山先生杨石便颤巍巍站起身来，拱手相对：“陛下。”赵九端起春茶，先闻了一口子香气，却是不慌不忙，好像真认识人家一样。杨清何言？杨石不慌不忙，臣一别经年，未及向官家道贺。赵九只是轻啜了一口春茶。 便随手将茶杯放到了身前案上。有什么可喝的？瑶山之战，镇寿调不受贺，添了个小儿女，乃自然而然之事。倒是洞庭湖评判，朕心中稍有欣慰。但杨清不该知道的这么快才对，清河所贺，已经快八旬的杨石不慌不忙，昂然相对。臣贺官家的圣人三宝：一贺官家得中庸之道，经历四载辛苦，一朝得胜，隐而不发，反而能内见善任；二贺官家得学问真意，格物致知，实践求学。 以至于身体力行，以正圣人之道。三贺官家简朴行止，区域存异，卧薪尝胆，未尝望靖康耻辱。杨石见到官家并不应声，便直接继续说了下来。正所谓简朴以修身，实践以求知，中庸以藏锋。官家年止二旬有余，却有如此圣人之相，臣一见之下便觉振奋，可见国家忠心也有望了。赵九在笑这话，也就是杨清来说，换成别人来讲，李宪台怕是要当场发作。 呵斥小人了，众人齐齐去看御史中丞李光，而莫名被火烧身的后者也只是一时讪讪无言。赵九微微叹气，不过李宪台没话说，朕却觉得杨清对朕评价其实有些言过其实了。朕并不简朴，也算不上勤奋好学，更称不上什么中庸之道，什么隐而不发。赵鼎以下，群臣人人看了过来。赵九盘腿坐在榻上，摇头不止。平心而论，你们道学中所言人欲这个事情，朕还是很放纵的。 也一直挺追求的。如这口舌之欲，若说喝，朕喝着这年头天底下最好的南桥风月，想喝多少喝多少。而若说吃，朕还能再吃出什么花来吗？鸡鸭鱼肉不曾少，时鲜蔬菜不曾缺。便是说水果，朕吃过的，比你们见过的多。难道要为了一点荔枝再修一条驰道？真当朕不知道什么味道？再说女子有两位贵妃，情致各异，还想如何？还有穿最好的棉布、蜀锦，朕难道没穿？至于说宫殿住处。 那就更可笑了，且不说人终究只能卧一榻，便是庸俗些。这天底下难道有谁比朕的地盘大，比朕的房产多？当时最巍峨的宣德楼不是刚去过吗？那不也是朕的房产？若说放纵人欲，享受生活。
天底下谁能比得过朕？群臣面面相觑，几位道学先生也各自捻须，却都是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便是杨时也低头若有所思。